大家好 ,WWE2K18 世界摔角争霸赛游戏终于来了，让大家久等了，因为最近啊订了游戏一直没有收到，有点慢啊，但是现在啊今天这一集我给大家带来 WWE2K18 的试玩。那么首先呢给大家看一下 WWE2K18 这款游戏的菜单，那么它的菜单呢和之前的变化还是比较大的。啊，里边的赛事也都基本上保留不变啊，没有什么太大变化。让我们来看一下选手啊，那么依然啊，它有些选手是解锁的啊，需要解锁，你不能直接玩。像这个里边有这么多的选手需要解锁，那么我之前解锁了几名选手啊，大家需要挣这个分数来解锁。今天啊，首场比赛，我给大家来使用啊，演示一下常规的比赛。我来使用日本摔角选手中义真辅来对战高博。然后来用一下04年的高博，04版的高博，92分啊，中义真辅是89分。啊，总评。那么高博呢，在 2K18 里边，实际上是需要解锁才能使用的。我之前有买，啊，所以我现在可以用高博这个人物。当然，里边还有很多人没有被解锁，因为我的现在钱不够了，所以我需要不停的玩游戏才能挣这些。啊，游戏里的这个币去解锁这些、选手。首先出场的就是中义真辅，日本的摔角选手，身高1.88米，最近十分的火爆，十分的这个抢手啊，这么一个选手。也是为数不多的亚洲人进入的摔角世界摔角争霸赛中。我们看一下 2K18 的做的这个画面似乎有些这个改进，人物更像了。中义真辅他的出场音乐是一样的，跟现实中是一样的。动作，中义真辅太搞了，出场依然这样的啊，这么搞。开始触电，中义真辅开始触电，是什么动作？的这个音乐我觉得还是挺好听的，出场音乐。这古典和流行的混合啊，混搭。中义真辅这种着装啊，也是另具风格啊，这个里面不穿衣服，外面套西服，叫赤膊穿西服，赤膊打领带。哇，这个真是一个超长的入场仪式啊，这是我玩过 WWE 游戏中这么多啊，这个最长的一个入场仪式了，中义真辅。
这么长。哎，好，现在终于征服，等待他的对手高博的出场。警察敲门，那个高博霸气，那从门中出来，哎，警察保卫。暴力男出场。And his opponent from Atlanta, Georgia, weighing in at 270 pounds. 高博身高1.93米，就是猛男啊。Guys, you gotta respect Goldberg, especially given how hard he works to be a hero to kids. Yeah, he's definitely somebody you can feel good about your kids looking up to.When it comes to in-your-face action, it doesn't get much better than these guys. 哦，他鼻子里是喷火吗？冒烟呢，在鼻子里边在冒烟。现在终于征服面对的怪兽，就是高博，暴力男，霸气出场。走上擂台，好，现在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终于征服对高博，开打！走你上了先一脚，两脚都没有踹倒。哇，好，哦，这个新进入游戏它会有一些提示啊，这些提示教你怎么做啊，怎么基本的怎么玩游戏。实际上它的操作整个的这个系统呢，和以往之前 WWE 系列实际上是基本上是一样的啊，和 WWE 2K16 2K17 啊。Don't you dare get up, man. 走你，漂亮，干，拽。哎，居然被高博反击。嚯，这么厉害！高博现在要这是什么？这什么姿势？哇！走你好！他的操作系统，如果你之前玩过 WWE 2K17 或者16以前的这个游戏的话，基本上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区别，很容易上手，很快就能上手。我认为他的画面做了一些改进。好，再干，上来。来一下跳水啊，高空十米自由跳水，走你去，好，挑衅动作啊，终于征服挑衅动作，干，再干，Whoops, not even close. What was he thinking? 好，现在终于征服，狂虐啊，狂虐高博。He has him right where. 打一拳。好。Strong style with a massive slam. Shinsuke Nakamura. 终于征服的这个招牌式啊动作，恶搞动作。
哇，出来的老二了，漂亮！终于征服大招啊，发完之后，看看能不能解决掉高博。解决之前先虐一下。拖拽到场中央啊！裁判赶紧，一、二。在我意料之中，高博不会这么轻易就被击败的。坏了。现在高博开始反击。Goldberg is looking golden right now. 哎，坏了，猛虎扑食，哇！ He's got to capitalize. Shinsuke Nakamura beginning to look a little tired. 看能不能躲过，躲过他大招。完了，没躲过。Absolutely insane. A lesser man would have given up and walked away by now. It's Maker. Down with the jack.坏了坏了坏了。Camer, can he do it here? 好，破解。Big miss for him there. 走你走你再踹。I think we're at the point in this match where the finisher could be used at any moment here.这下坏了，这下坏了！Shinsuke Nakamura has taken on a lot of damage. I'm not sure how much more he can take. This is not where he wants to be at this point in this match. 哎呀，没有。I don't know, Cole. We've seen finisher after finisher from him tonight, and now it seems to me he's finished. For a while there, it looked like he was going to take this match. 被打下台了。It's amazing how quickly things can change here in the WWE. 能不能起来？快点起来！我这个家伙下来了，这个家伙下来了。This is one they'll be talking about tomorrow at worker school, that's for sure. 大哥饶命，不要再打了。就因为比你帅吗？就因为比你帅吗？这么帅要被这样虐。And if he doesn't get up, it's going to get a lot tougher. 这是什么情况？刚才好像他被卡住了。好，赶紧上来！干你妹！哎，坏了！哇！完了！我现在没法破解了。又要出一个大招，这么惨，高博已经啊狂虐，终于征服长达好几分钟了，一直没有找到那个机会还手，完了！哎，哇，好险！真是千钧一发呀！哇，这是千钧一发！又要掰我的脑袋？完了，坏了！哎，好，两次脱险，
And Byron, he's still down after that one. Yeah, that did some big. 关键是我现在起不来呀、啊！现在这，我错过了好几次啊，没有摁到，没有摆脱，没有能摆脱到。This could be it for him, guys. Yeah, he's on Dream Street. 坏了，坏了，坏了，又来了。Yeah, let's. 哎，好，漂亮！哇，终于。终于这个翻身了，终于翻身了！我干，刚才是不是你打我？好，有机会反击了。你看，不行。起来，呵呵，这个动作，走你，帅，一个字，帅。好，脚踹的，威力极大。看看高博能不能挺住。哎，居然敢躲、哎，坏了，被反击了。完了完了完了，又开始被他压在身下。哇，好，干你娘，走你，好，漂亮，再来一脚，终于征服我，触电是挑衅。太老，挑衅半天没有用，大哥饶命！好，哇，这场比赛不知道要打到什么时候。按照这样打的话，要打很长时间的。Goldberg setting him up. Here it comes, Byron. We're gonna see it. We're gonna see it. We're gonna see it. 完了。又被压，好，哇，太险了，太险了，真的是太险了。我又被干下去了，哇，这场比赛真的是耗时很长了。好，反击！赶紧回去！走你！去死！完了，又被对方反击，有没有搞错？有没有搞错？有没有搞错？坏了，爬错了，爬错地方了。哇，这什么情况？这什么情况？我靠！你在羞辱我！快了！哎，好，破解！好。触电式，这一下可不可以解决掉？贱人，
裁判快！哇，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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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这场比赛真的是耗时很长啊，终于赢了，终于赢了！好，那么这是 WWE 2K18 的一场展示比赛，终于征服对高博。感觉操作系统上没有什么太大变化，但是画面啊，还有一些细节有变化。谢谢大家收看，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